这一户人住在这个山后面，一般的人根本找不到这里。他们房子附近庄稼种得比较宽，每一年都要喂2条肥猪出来熏成腊肉，但是他们自己又吃不完。今天让我过来看一下，可以的话给他收点。他们房子周围都是庄稼，穿过这个玉米地都到他们老房子了。然后我觉得这个地方养老非常安静，前面种一点小菜，种一点庄稼，过着安静的生活。也许这就是大家晚年的向往生活。这猪草也还扯起点。昨天来的要挖完了不？你们猪也喂在高头的啊？猪也喂在高头的，这菜呀、这水的粮食啊，都在高头的。哦。哎，那是那高头喂猪啊，把那些洋芋啥子嘎？为啥？我们那肉的这一点连得起没了，这边。这个都在藏火嘛，经常。天天还在藏火噻。这个灯是老式灯了，这个灯。哎，有好多年了，是真的了。好多年的这个灯。我那把它扯下。哎呀，那扯下来也不行，也是黄的。它是15瓦的灯了，这个。是瓦说是小。是小哦。啊，我这是电的那种。火炉这个都是这个瓦说小一点的。啊，长期照。汤边也没洗，把沾酱了。啊，我都是不那白天打起灯都去屋里都是黢满黑的。有弄好久了。我们也刚到。你们做的。这茶还是要亮点儿了。啊。呀，收入不得行。我都说了，那会儿长虫严重的，我都把它割了啊。长虫现在价钱我出高点儿。是男孩子的你拿这像这2个的用吗？不。只要高头是好的都行。好。你都把那块取了，那块都还不咋地。对。都想放这里嘛，一会儿往外头提。我把那块取下来嘛，对，取下来一会儿出去看嘛。做猪食嘎。弄猪食煮上，我们所以就把肉弄得来烘起噻。哦，那个火有点小嘎，那不是？不是那个地方这边它火那个一点火炉去它那么漂，那个肉是那个。这样还漂得多嘎。那么点肉。那猪蹄子也取了嘛，一会儿出去看看。这个。那就把那个猪蹄子加起来。这个是个虫帮子嘎。高头这会儿的这种的都把它整下来。走，那回提嘛，那回一人提几个出得拿嘛。咦呀，这2块肉好。对。我们那一年是都没得作用，下的猪肉好。哎呀，这2块腊肉有点发霉了嘎。发霉的给你一泡，你把那个一泡就没得了。它是那个雨水多了才发霉肉。哦。我们的肉算起长期熏起的。今年没出门啊？我今年都没出来，一直在屋里。出了，哎，最少到了没得这样。也50几吧，60几啊？60几了。哦，60几了。我68了。哎呀，那看不出来哦。你也68了啊？68了吧？看不出来哦，大年纪。我们都60几了da。哦，你们新房子都是下头那一家，那个白房子。太阳能的还是吗？哦，太阳能那家。太阳能的。那你们那新房子刮净啊？这肉啊都是长虫厉害点，我们都把它割了嘛。你看像这脚底那虫还在动这，嘿，你的那那点的了。你看嘛，你看那洞里头嘛，那洞里头看得清楚吧？点的了，多了的根本没。那么看到了是吧？哦，这下子的你全是虫，这下子你没法整了。那看那个。嘿，你那个不要了，你不当数了吧？你开始了不讲，这些视频为证了。好香哦！香啊，真的香啊！啊，朋友们，这个肉好，看一下这个肉。外面人卖的不够吃了。有点烂的。没事。这个肉好得很。很香哦，这个肉。炒起啊，炒，特别是炒起嘛，嘎。啊。那正儿八经五花肉，那上来一头全是五花肉。全部是五花肉。然后称得脚的，嘎。称得脚的。一称肉。
我们这开始都给啥去管我。手好绿。20斤2两，11斤4两。走，我们把它装起来。哎呀，好，走，又去下一下。